今天为大家带来的是激战2元素双匕首 PVP 教学视频。首先，让我们由武器技能开始介绍吧。火协调的火翼技能丢出3枚投掷物，造成220×3的伤害，若是全部暴击，则可以造成1200的平砍伤害。从数据来看，伤害很足，但是全部命中有一些难度，所以在 PVP 中的平砍阶段，火翼是不如变异的。火2的龙息吐息是一个可以移动施法的持续性输出技能，一般和敌人进行位移战或者是技能真空期时，我会选择使用它。同时，火2附加的高额燃烧症状，它也被当作火舞爆发的一个引燃器。我们可以使用火2打出第一段的燃烧效果后，释放火舞打断火2。火3的赤焰疾步可以说是双匕首的灵魂技能。首先，它附带闪避效果的600码冲刺可以用于近身、位移、追击、规避伤害。冲刺结束时造成的大量伤害是双匕首的主要输出的一个部分。冲刺过程中和留下的火焰路径若能集中在一个点上，例如被近身或者是在墙角，则可以造成成吨的伤害。我一般用完火3后会接上几乎瞬发的火4至火之环，追加伤害并造成燃烧症状。接上火舞进行一个 combo 造成成吨伤害。火舞的火焰绝食有一个特殊的机制，它会对于被燃烧的敌人造成双倍伤害。火舞的冷却时间是大招级别的45秒，射程也近，所以在使用火舞前，最好先贴身确认对方身上的增益状态、引燃症状。相对于攻击爆发性的火协调，流水协调是元素恢复循环的核心。水翼附带有异伤效果，双匕首最远的600射程，但是水翼的弹道比较缓慢，比较难以命中蛇形走位的敌人。水2的冰锥喷射和火2相似，进行伤害的同时治疗自己与前方的友军。水3冰封爆裂是一个爆炸终结技，可以引爆火领域叠加威能，同时它的冰冻效果可以减缓敌人的移动与技能冷却速度，用于追击、缠身、打乱敌人的节奏。同样，水4的冰霜光环开启后，攻击你的敌人也会受到冰冻效果，同时减伤10%。双手杖水4的冰霜领域爆炸后获得的冰霜护甲就是此技能。光环类技能是可以在被控制时候开启的，也就是说，我们可以在被控制时开启水4与电3的光环，进行回避伤害或者是反击。水5的净化水波可以进行群体及时治疗且移除一个症状。秘法天赋11的秘法遁翼，在水系协调时翻滚出现的就是此技能。空气协调也就是俗称的电系，担任着起手控制和中距输出的职责。在最基本的输出套路中，我们使用电系近身、电舞击倒，然后接上一个其他协调，例如火协调的火345进行一个爆发伤害。电1的电鞭是一个0.5秒一次的高频率、近距离、高伤害的自动攻击技能。缺点的话，相比火1，它的射程更近。电2的闪电触击有着虚弱症状、减缓敌人的耐力恢复速度等效果，是积累优势、进行持久战的根本。电3的电击光环可以在近身或被控制时开启，开启后近身攻击你的敌人会受到1秒的眩晕控制。最后是大力协调，大力协调在所有协调中起的是一个承上启下的效果，它的半数技能带有流血症状，用于压制战士、盗贼、PU 幻术这类霍特回血职业的血线。面对没有解除症状手段的敌人，也能化作致命的毒刃。控制技能也是开启火协调爆发的钥匙之一。第2的尖刺石环可以打出不俗的伤害，它能比第1造成更久的流血症状，并附加减缓移动速度的残废症状。第3的近身效果便是像这样进行一套爆发 combo 的钥匙。第2段的越击可以触发组合技的同时移动到目标的附近。第4的地动山摇相信大家并不陌生，它可以进行一个范围击倒控制，并在领域组合技能中触发爆炸效果。由于电4起手的套路早已被大家所熟知，于是土协调起手释放土4的瞬间，使用电光火石到达对方身边的套路也就这样应运而生。这样做有闪现过慢、接续失败的风险，但是先施法再接近的方法提高了击倒的命中率。击倒后可以用第3定身敌人，接上一个后滚翻拉开一点距离，然后使用熟悉的火345进行输出爆发。
双匕首最基础的输出套路便是电4接近，电5击倒，转身后火3近身伤害，火4引燃，火4失败的话用火2引燃，然后使用火5打断火2施法，造成成吨的伤害。之后视情况而定，切换到大地协调进行追击输出和控制，或者是切换到水协调进行减速控制和维持自己的状态。最后切回电协调进行电1、2的持续输出。这个套路已经被大众熟知，所以现在我更多用大地协调起手控制，或者是火协调起手。用火冲和火环接近敌人，留下火领域；水3的冰炸减速敌人的同时触发组合爆炸叠加威能。之后迅速切换到大地协调，翻滚触发秘法天赋的翻滚神技爆炸叠取威能。视频中我没有使用火4更久的火领域，所以途中火圈就消失了。元素职业的最大优势之一，便是2个火领域技能配合多个爆炸，来维持自己的多层威能，提升战力，提高输出。这是一个很关键的循环，即便是双匕首有着另一个持久高回复能力的特点，没有足够的输出也是很难杀死对方的。亦或是大地协调起手控制，骗取第一个解控或者是稳固技能，然后接电协调持续输出的同时，等待对方的稳固无敌技能结束后，使用电5击倒后基础套路的火系输出。